那这个时候就大家就想问说，哦，这么可怕，那我们要怎么样去改善这些部分呢？事实上，这些东西都是感觉上看起来都蛮简单的，但是它会有对你的生活会有些帮忙，包括减重。为什么要减重呢？就是因为刚刚说，如果我们上颚的部分这个组织啊比较肥厚的时候，它就会造成这个呼吸道狭窄。所以当你减重的时候，就是有机会让这些东西变得比较瘦一点点，变瘦之后，这空间就会有机会会出来。所以这个时候就是减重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部分。然后另外就是你避免在睡前的时候喝酒，或是吃安眠药，或是让自己太劳累。为什么呢？主要是因为如果这样子的话，你的肌肉才不会过度放松。另外就是刚刚说到鼻塞很重要，所以如果你有那个过敏的状况的话，不要跟宠物一起睡啊，然后要维持一些床单的一些清洁，这样子你鼻子不塞的话会比较好。那另外喝水要喝足够，因为喝足够的话，我们的口腔黏膜跟鼻子的分泌物都会比较不会这么的粘稠。那这个对于你的一个打呼也会有些帮忙。另外侧睡的部分，应该大家如果你有打呼，现在有去看过医生，医生应该都会问你说，你有没有侧睡？侧睡会不会比较好？因为一般来说呢，我刚刚那个图片给大家看的是躺下去，所以当你侧睡的时候，会有一些空间会有机会会出来，所以就是有一些。业者然后他会去研究一些东西，比如说就像这个地方，他们会在这个身体上面绑一个腰带，然后这个后面这个地方有一个开口，它像这个一般会有人会放一些网球在里面，它这个就是强迫让你不要平躺，就是当你要正躺的时候就被网球挡住，所以就是一个强迫你侧睡的一个东西这样子。这个我想应该大家在电视上有看过，因为我记得我可能几年前就有在电视上有看过有人在介绍这个东西。那另外还有止鼾枕，止鼾枕的部分它的目的也是跟这个是一样的，它就是这个中间有高起来，旁边是凹下去的，所以当你躺下去的时候，你躺到这个高起来的部分，你会不舒服嘛？所以它就强迫你侧睡，所以这个都是一样的目的。那所以就是这个主要是针对说，如果你侧睡的话，你的空间就出来的患者会有一些用，但是这个长期使用的话，就是可以想得到嘛，就一定会颈部会酸痛，会不舒服。所以这个就是看每个人的状况，可以去尝试看看。那另外就是坊间有一些什么止鼾鼻贴，就是贴在鼻子上面。那这个东西就是因为刚刚我有讲说，你那个会有打呼的现象，有很多地方都阻塞了，才会造成这个打呼的现象。所以当你如果单纯只有鼻部阻塞所造成的话，这个当然就会有效。不然事实上用的话，也只是稍微帮助一下而已，它的帮助不大。而且还要看你鼻塞的阻塞原因。如果这个鼻子的阻塞是在前部，你把这个鼻子稍微提起来之后，会有改善你的鼻塞的话，这个止鼾鼻贴才有用。如果你是里面塞住，你贴这个事实上也不会有效果这样，所以要看这个原因是什么。所以这个可能都要请医师去帮你做评估，看看哪个比较适合你。